大家好，欢迎收看4月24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蒋文杰。首先要带您看到的是国际同济会总会长刘春快一行20人是在24号前往到花莲县政府举行关怀之旅，并且也捐款10万元给花莲县政府社会福利专户，来帮助需要的乡亲。而县长徐正伟也感谢国际同济会的热心关怀，让社会处处有温暖。国际同济会第46届总会长刘春快一行20人24号下午前往花莲县政府，并且举行捐赠10万元作为花莲县政府社会处社会福利之用。总会长林春快表示，花莲好山好水是个人情浓郁的好地方，每年国际同济会都会来到花莲偏乡地方进行关怀，也会不定期的来关心地方，而这次主要是针对县内的社会福利专案来进行关怀。国际同济会照顾幼童第一优先，我们所要做的，我想我们是一体的哈。那同时我也要感谢我们的副委员，他同时也是我们新富乡会的一个会兄。那我在这边也要欢迎我们的县长，如果有机会也加入我们同济会，我们一起来为我们更多的儿童来努力服务，免突如其来的一个疫情造成所有大家不管是在精神上、在身体上、在工作上种种的不便，但是唯有我们现在仅存在台湾地区，我们花莲目前是都是很安全的。我在这边也要代表台湾总会特别来感谢我们县长所带领的团队，有这么好的一个超前的部署，在让我们花莲的百姓可以很安稳的过着正常的生活。现在徐总会相当感谢国际同济会长期关心花莲弱势家庭和学子，而这次也邀集各县市的国际同济会的同仁们来花莲办理年会，同时也进行关怀。很高兴啊，这个我们这个同济会来到花莲县政府，尤其是啊这个数周前我们的张政治议员啊，就提起说啊，是不是我们这个台湾总会啊能够到花莲来，然后能够来代表花莲县政府，就非常非常的欢迎。啊，后来这个同济会在做儿童这个儿童扶弱部分，这是同济会一直以来的重点。那老实说，我在花莲，傅坤吉先生也是同济会的会兄哈、啊，那我也算是沾亲带故，也算是会长了、啊、哈，会长哈、啊。所以在这里啊，谢谢我们国际同济会，无论是为台湾或者在国际哈、啊，这个都代表中华民国啊，能够奠定啊。我想今天我们要谢谢同济会。对于我们花莲县的弱势的贫病孤贫的部分，给予相当多的关怀。国际同济会总会长刘春快，并且把十万元经费捐赠给花莲县政府社会福利专户，由县长徐正伟代为受理。花莲政府同时也致赠感谢状给国际同济会，来感谢对花莲的关怀。记者中央华社报道。